今年11月11日是人民空军成立73周年纪念日。作为曾经在空军部队成长锻炼的一员，我们身在太空，情系天空，奋飞新时代，共圆中国梦，为人民空军在奋斗强军征程上取得的成就而骄傲和自豪。我们在浩瀚太空向人民空军送去真挚祝福，希望更多有志青年加入人民空军的战斗行列。祝人民空军越飞越高，越飞越远，越飞越强。敬礼。